OK，好了，就是这些都是算术的部分。这个资讯量有没有太多？不多不少吗？哦，果然这是不是用这个方法比那个传统的比较容易吸收？我前提我觉得也是大家要先有做作业比较好。OK，我们准备来谈最后一个小题咯。就是讲那个，在图表中解读这个资料分析，它是不是符合适用条件？好，那这个我们在看那个 Jamovi 之前，我要提醒，我要请到同学看一下电子书中我关于适用条件哈。有做一些补充说明，哦，就是在有一个我就放在这个基础模，就是线性统计模型学习取向这个增加单元，好，我在这个相关线性回归这里，我这里有加一小段，就是谈泛统计方法的适用条件。那在那个原文书哈，它是都翻译叫它是叫做 assumption。那你们自己看这个 Jamovi，如果你们现在开着 Jamovi 的简体中文版的话呢，或者说在一些那个统计书中，它都是叫它叫做假设。但是我觉得这个假设用它是的确是有叫假设了，但是它现在是一个分析工具、分析资料、分析的方法、分析的方法那个。只有适不适用的条件。好，我认为把它叫做适用条件，会比叫假设更合适，因为那个假设就代表说你这个东西你是可能是可以被推翻的，那适用条件所影响到的是你做的这个，你用这个工具做的这个分析。是不是真的可以做有意义的解读？如果今天有其中一项适用条件，它不适用的话，那我们其实还可以找到别的统计方法。哦，这个等于之后我们在体检并马上就会看到有一个例子。好，那个在许多的统计基础统计哈。都有三种的适用条件是常常见到的，一个叫做资料数值的独立性，这是指的是你现在所分析的每笔资料，它都是在那个随机的状况、随机且独立的状况下出现的、生成的。好，所以不管是你用问卷做的题目，还是用心理学实验测的什么反应时间。等等，它其实基本上我们都是确定它是有这样的一个资料的独立性，我们才可以用这些统计方法来分析。好，然后第二个是残差的常态性，这个有点抽象，等一下我们会直接看看从这个回归式中的一个部分我们会看到。好，然后还有一个叫做。变异的同质性，这个更抽象，但是我在目前这个简单回归中，哈，还没有能够看得到的地方，啊，我们之后再在其他的统计方法会看得到。那因为在这个第十章这里呢，它是把那个简单回归跟多元回归摆在一起讲，所以它这边是把。因为那个简单回归，严格来说是多元回归的一种特例，好，所以只要多元回归的适用条件都符合，那也可以做简单回归。那么，如果是回归模型，严格的适用条件来说有四项等等，那我这边就都有把它给编辑列翻译出来。哦，你们有兴趣可以去
就有谈到，除了第一个线性哈，是刚刚三个之外没有提到的，其他三个就是刚刚提，刚刚我们会在那个很多统计方法都会看得到，所以我是把这三个叫做泛统计方法的适用条件，好，给各位就是说做些用语上的补充说明，好，所以这也是我为什么现在还不大想用那个中文化中文版的卷毛笔，因为它这个前提就让我很什么前提假设结论就让我有点感冒。好，那个前提跟那个假设是一样的意思哦。好，那在这里哈，我这边我只有做两种前两种这种 assumption check， 好吧？应该说是三种，但是 normality 跟 QQ plot 是一样的。normality 其实顾名思义就是它其实是做变异数常态性的这个就是常态性的检验，就是说我可以用这个检验来看我现在所设定的这个回归式回归分析它符不符合这个常态性的适用条件。那它是一种那个它也是一种那个像这个它也是一种统计方法，叫做 Shapiro Wilk， 是用那个统计学家命名的。好，那既然你们不用认识，你们不用知道说它这个 statistic 这个统计值怎么算的，只要知道说只要这个 P 值它比我们公认的显著水准还要大的话，就表示这个模型是符合。如果是小于 0.05 那才麻烦。好，在我这边我是这样子写。H0 就是代表说这个模型是符合对不起写错了。是符合那个常态分布。如果 P 小于 Alpha 就表示不符合。那你们可以从 QQ Plot 看， QQ Plot 如果说上面的点越贴近这个对角的直线的话，就代表说这个资料越符合这个常态性的适用条件，所以这个资料算是蛮 OK 的。好，大部分那个心理学的资料其实会符合常态性，都是要碰运气。好，其实如果说不符合常态性怎么办？那没关系，如果在其他的状况下有统计方法可以处理，这个我们等下次遇到介绍 T 检定再来说。好，那另外一个 residual plots， 这主要是要看它会有画出三个图出来，那我们只要看第一个，这个指的是说在回归线上的预测值跟原始的残差，每个资料点都会有一个在回归线上的预测值跟它的残差嘛，把这两笔资料把它给画成一个散布图，那这个散布图越接近零相关的散布图，就表示说每一个资料都是独立的随机资料，所以这两个检查基本上是做，不管你今天做简单回归还是多元回归，都要做的一个适用条件检查。我觉得这个应该要叫做适用条件检测或检查会比较如果是那当然有时候你会看到这上面怎么 smile 这个跟 residual 那么的贴近，那是因为这个 smile 它本来就是预测变相，它会跟这个 residual 贴的有一个正相关的关系，但是重要的是这个。